喷汁炸鸡卷。发呆很久的椅子。可乐饼哦。我现在真的不知道要干嘛。觉得这怎么样？把它开。我想说它的大门。差不多了，先看你弄几个再说。可以。找到，然后很好啊。我跟帐篷同一个牌子，承受的重量可以到145公斤。做做看，你看80公斤以上认证 ，OK。拼上去的逻辑都蛮简单的。相信他会抓坏家里的抓家具吗？我们晚点，我们睡觉，我们把那暖炉放这。你有没有讲一下它的载重是多少？没关系，80公斤已经没问题了。现在已经可以实测80公斤没问题。蛮舒服的。哇，发呆很久的椅子，你还不用说你要这样，这个角度刚好。这角度刚好。看我这边1、2、3、4，就要打每一个角都要打嘛。打个8针，雷神之锤，感受一下。油表有没有？哦，它这是最大火，它就慢慢点起来。有熟就好。没有这么要求，对不对？有熟就好，不要落晒就好。
不要绕赛，可以撑回台北就好。那没问题。但是还是要干净，要洗一下。你就处理好就行。然后对啊，然后反正我就是等着街边化球啊。那发生事情了，我就处理就好了。好啦，那帅哦，接变化球，对。哎呦，你有敢直接手抓、啊？你会不会哪天吃饭的时候拿到他的碗？你要确定呢、也是很想养，但是听到要炒就不敢养，要喂炒就不敢养。全部东西都塞好之后，其实你看时间。还刚好现在5点了，对啊，那我们其实在4点多就中间也躺了一下，那中间还可以躺了一下。那现在就是晚饭前的一些悠闲时光，休息一下，聊个天，节奏是 OK 的。对。把我家拍下来。这什么东西？可乐饼啊，你丢太大力，你这样那个油都溅到你那个包包上了。先来个前菜。我们这点起来也是没有在开玩笑的，这很亮的，但是也一个一个来啊，来换一个，这是等下吃饭可以用。哦，这一块哦。Thank you， Thank you。谢谢。有没有？不错吧？这个淘宝买2颗550。你不要都这样好不好？我们要买那种台湾的，就都在买贵的这样子。我门口那根比你短一半，还价格是你6倍。是触碰不是很最大量。哎，有喷到你吗？没有。那就。我觉得水好像不能加太多它是不是这个菜会生水？他说400嘛，满出来就麻烦了。先点火，然后再开，然后不会那么大，还是一样大啊。吓到。水蒸气有就代表差不多了，是不是？来了，下点料。我觉得你那个洞太小了。这有什么困难的吗？可以的啦，可能形状不好看而已啦。没事啊，让你看知道，不能让你饿到啊，是不是？开玩笑。有肉有菜，是不是？还有海鲜，都到位了。等一下还有甜点，前菜，对，刚才有前菜，可乐饼，正点，蛮好玩的，这样子。那肯定的啦，围起来，难能可贵的一个回忆啊。对啊。还不错吧？先夹肉来，肉老掉就不好。还有点青菜，因为我们还有青菜，碗里要下。对，先把大的先吃掉。对。晚上要准备红豆汤。好。红豆汤要加汤圆吗？我有准备汤圆。我也有芝麻汤圆。我花生带颗粒的，比你厉害一点。来。我芝麻带芝麻。芝麻带芝麻。你赢了。我帮你加点菜好了，好不好？这个大白菜，不对，这是什么菜？小白菜，对吧？花菜。营养午餐还有不适应吗？没有，我们准备便当呀。哦，你自己带啊？哇塞。
就是喷汁炸鸡卷，爆浆，爆浆对不对？爆浆。爆浆哇！哎，那我们一个就好，2个就好了，一人一个太多了。对啊，也太多了吧？你看一人一个，大家都要吃完，没有一个人一个人，一人大概吃个2到3块。太多了啦，多了吧？对啊，2块。对啊 Thank you。怎么样？爆浆鸡卷。对啊，好吃。那个爆浆鸡卷好吃，正点。这个放的就对了。后来，我用。他给线多，你不用担心，真的。好了，这是什么东西？石辣油。石辣油。它里面有水分啊，要不然不可能会这样。我老婆很喜欢清酒，你可以请他介绍其他好喝的酒，他厉害。3星介绍一下，会卖绕口。你老婆喜欢喝干口的吗？就是带点甜，纯米大吟酿，很好入口的。我之前看到的广告，一个是什么14代吗？14代15000上下就有还 OK 还不错的，再来就是直接进阶到2万，他们家最贵的是13万。那个酒就是喝起来很香甜，很惊艳，然后酒体又饱满。可以啊，找吗？可以啊，我再跟 Andy 讲。对啊，再跟他讲，我就先拿个几个来给他。这么巧，应该太巧了吧？你有认识卖酒的吗？你有认识卖酒吗？我本来以为开玩笑的。开玩笑。对啊，你那里有不要丢，那个可以用，不要浪费。找他去吃。那个酒是他朋友也没喝过，但烫到，对不对？你是说哪个烫？这个烫，这个烫。对，他刚刚没注意。我没有带到铲子啊。哎呦，会重易摔呢哦。你这个是很新的。无聊。靠腰。因为他在玩的时候，我跟他讲，你这个应该做。就是你当之前跟当之后，人的想法不同。对，或者是当父母之后才会。姜好。啊，趁热吃哦。确实的。好酷哦！花生啊，是花生鸡。 5块就这样给烧没了，没了。你5块钱这样子拿去烧，只有你来才有。我们跟他录过那么多次，你都从没拿出来过。谢谢。最近才这需要这样子。我也是最近才压力很大，压力很大。你没看，我快烧完了，我才说，哎呦，我有这个。误会。不是每次都有。还没有拿错，你就拿成那个咖啡包了。我会看。但你剩下的都是比较小的。小的，这个可以烧很久的，这是那一烧。兄弟，哎，里面不会冷。一点点。尴尬。看一下。这样。
一个是差一点。对了，你刚才都对了，只是没压下去而已。简单。露营的人都会来吃。你像它的